領土100，還有16天，我們要同心禱告。聖靈，我們歡迎你。第84天，聖靈將確據寫在我們的心板上。哥林多後書3章1至3節。難道我們又開始推薦自己嗎？難道我們像某些人那樣，要用人的推薦信介紹給你們，或用你們的推薦信給人嗎？你們就是我們的推薦信，寫在我們心裏，被眾人所知道、所誦讀的。而你們顯明自己是基督的書信，藉着我們寫成的，不是用墨寫的，而是用永生神的靈寫的，不是寫在石板上，而是寫在心板上的。讓我哋一齊禱告。主啊，為我們的新生命感謝你，我們已經棄舊更新，因着基督的救贖是已經出死入生了。這福音的大能已經顯明在我們身上，實在叫人無可推諉。聖靈啊，你將基督成就在我們身上的奇妙救恩銘刻在我們的心板上。哈利路亞！不是人所注寫的推薦，也不是世界見證，而是永生神的靈在我們心底裏的確據。阿門。聖靈將救恩的確據銘刻在我們心裏，永生神的靈寫在我們心板上。我真快樂，因聖靈在我心。我真快樂，我知你拯救我。聖靈將救恩的確據銘刻在我們心裏，永生神的靈寫在我們心板上。我真快樂，因聖靈在我心。我真快樂，我知你拯救我。我真快樂，因聖靈在我心。我真快樂，我知你拯救我。